引起了廖丹的注意。他在想，在医院，我每次拿着缴费单缴费之后，收款处会在缴费单上盖一个收款章，然后他拿着这个单子就可以去给妻子做透析了。如果他自己刻一个收款章，不就可以逃避缴费这个环节了吗？此时已经被逼上绝路的他把心一横，去刻了个假章。这个章在口袋里揣了好几天，他都不敢用，直到有一天妻子的透析不能再拖了，而他口袋里也没有钱了，于是就战战兢兢地把这个假章自己给盖了上去。没想到非常的顺利，医院就给妻子做了透析。由于当时医疗系统还没有联网，所以医院一直都没有查出廖丹偷盖收费章的违法行为。但廖丹自己心里非常清楚，抓住他是迟早的事情，而没有什么是比妻子的生命更重要的。所以开弓没有回头箭，能瞒一天算一天。